家好，我是阿纯，我又来给大家讲解异世界了。我们之前看的穿越到异世界的番剧，不管男主是怎么死的，到异世界咋的也能留个全尸转生。但是今天的番剧可不一样，男主死的时候确实是全尸，但转生到异世界之后竟然变成了软软的、滑滑的、好色的、不穿衣服的史莱姆。聪明的小伙伴们肯定已经猜到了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番剧就是关于我转生变成史莱姆这档事。动画于2018年播出第一季，据说第二季呢会在今年和大家见面。番剧整体是轻松喜剧，这次我会给大家尽量讲解的详细一点。故事开始，男主是个平平无奇的普通人，上着差不多的学，做着差不多的职业，拿着差不多的钱，每天没有一点闲。要说缺点什么，那应该就是还没有女朋友吧。这算啥呀，这年头谁有女朋友啊。啊，你说你37了？那打扰了。没错，男主已经母胎 solo 37年了，不仅没女友，还经常被后辈拉着随礼。而就在男主要和后辈一起去吃饭的时候，突然冲出来一个手持刀具的歹徒，男主想都没想，一把就拉开了后背，来了一招英雄救情侣。突然他脑子里传出来了一个声音，他所说的每一句话都变成了一种能力。脑子里的声音说他获得了炎热抗性、突刺抗性、痛觉无效、抗寒啥的，反正听起来就是超级厉害。男主并没有理会这种奇怪的声音，而是用尽最后的力气跟后背说，家のパソコンハードディスクの中身風呂に沈めて完全に消去してくれ。好家伙，这一开口就是老绅士了，硬盘里的学习资料不想用了，我完全都可以接手。就这样，男主带着处男之身就死掉了。他最后的愿望就是如果有来生，希望能做一个吃得开的人。而等他再次醒来时，他发现自己好像溶解了，一代猛男竟然变成了史莱姆。劝你一句，小心慎重勇者。アトミックスプリットスラッシュ。男主知道自己这是转生了，唉，毕竟都死过一次的人了，史莱姆就史莱姆吧，不挑。史莱姆不用吃喝，不用睡觉，但他还是在不停的吃草。为什么吃草呢？因为他太闲了。但他吃下去的东西又到哪里去了呢？他又不用拉屎。忽然那个奇怪的声音又响了起来，说吃掉的东西都到了特殊技能捕食者的胃中。这捕食者呢是他死前获得的技能，因为他说他想做一个吃得开的人，结果就莫名其妙的多了一个空间袋。而这个奇怪的声音也是他的独特技能，名叫大贤者，会帮他解答各种技能上的问题。这个我们都懂，不就是男主专属的系统吗？捕食者是男主十分牛批的技能，他可以将捕食对象吞入体中，大贤者会对其进行分析，然后他就可以学会捕食对象的技能，甚至可以模拟捕食对象的形态。所以说这就是传说中的万物皆可吃。经过大贤者分析，男主之前吃过的草都是魔素极高的贵重药草，魔素呢就是魔物的生命之源，所以这草药也是超级好用的疗伤恢复药。男主一听，这闲着也是闲着，还不如把这洞里的草都给吃了。于是男主化身铲草机，开始疯狂的吞噬，充满魔素的魔矿石也不能放过。这真是开局一坨屎，装备全靠吃啊！男主在狂吃的过程当中，一不小心撞到了一个结界，这里面呢是300年前被封印在这里的暴风龙。暴风龙跟男主说，它可以让男主看见东西。男主是史莱姆嘛，所以其实他只能靠身体感受，是看不见也不会说话的。他说的话都是他心里想的，而看见的代价就是男主要经常来陪暴风龙说话。没想到啊，这还是个空巢老龙。男主答应了，于是暴风龙就给他开了眼。男主问暴风龙为什么被封印，暴风龙解释说自己是因为之前一不小心把一座城给烧成了灰，然后被勇者讨伐了，就被封印在了这里。说实话，你那火可真的是一点都不像一不小心呢。暴风龙就这样孤独的度过了300年。男主提议，要不咱俩做朋友得了。没想到这空巢老龙还是个傲娇怪。报告誰も嫌だと言っておらぬだろうが。一开口就知道是个老傲娇了。就这样，男主和暴风龙成为了好朋友，要开始他真正的异世界生活了。但他还是有那么一点点的担心，自己的硬盘后背到底有没有毁掉呢？另一世界的后背很是听话，遵从男主的遗言，把硬盘彻底给销毁了。可惜了，交了朋友之后，男主就想着能不能把暴风龙给救出来呢？但暴风龙再有不到100年就要死了，因为他的魔素一直都在外泄，所以这洞里的草和石头才会拥有这么多的魔素。男主问大贤者是否有办法能够救暴风龙出来，瞧瞧这空巢老龙期待的搓手手，好像是有那么一点点的可爱。男主最后得出结论，只要从关注暴风龙的无限牢笼内侧和外侧进行分析，或许就可以解除。而说白了就是，俺の胃袋に入らないか。
乳听屎言否，你让他到你胃里去，那岂不是变成了胃冷？男主想用他的大贤者分析牢笼，然后暴风龙再从内部尝试破坏，这个方法是不是很妙呢？暴风龙成功被打动，并表示请务必这么做。在变成胃龙之前，暴风龙提议二人互相给对方取一个名字，说一下低等魔物都是没有名字的，高级魔物是可以给低级魔物取名字，低级魔物有了名字之后还会提升魔力，反正大概就是这个意思。而暴风龙让男主给他取名字，估计是为了友谊。我真的是要被这只大龙给笑死了，也太中二了吧。暴风龙给男主取名为利姆鲁，随后就变成了卫龙。也就是在这一天，整个世界都产生了剧烈震荡，因为确认了天灾级怪物暴风龙的消亡，而暴风龙的消亡也会让其他魔物变得活跃起来。但男主肯定是不知道自己引起了这种动荡，他还在狂吃狂吃，边吃边寻找离开洞穴的路。他在水里游泳的时候还学会了水刃，要不说是男主呢，真就是只要走路就能白给技能。走着走着，男主遇到了大黑蛇，但是男主根本就不怂的好吗，正要试试刚捡的技能，上 BGM。 难道这就是你分手的借口？好一招水调歌头，炭治郎觉得很赞。之后男主强忍恶心吞噬了黑蛇，果然获得了黑蛇的技能和形态。之后男主是逮啥吃啥，什么蜥蜴、蜈蚣、大蜘蛛、蝙蝠的全部都不在话下。吃了蝙蝠还获得了发出超声波的器官，现在男主可以开口说话了。这是啥史莱姆，简直是个吃播呀。我看这番干脆就叫舌尖上的异世界得了。在洞里徘徊了数日，男主终于见到了出去的门，而此时的门正在缓缓地打开。进来了三个人，看样子应该是来查暴风龙事件了。男主避开了三人，偷偷的溜出了洞，但刚走没几步就遇到了一群哥布林。哥布林们非说男主是强者，还把他请回了村子。男主心想我一史莱姆也不应当啊，但他切换视角之后发现，哇，这霸气外露的好像裤链开了走在大街上一样。但其实这都是暴风龙泄露的魔气。哥布林们求助男主是因为没有了暴风龙的震慑，魔物们都在蠢蠢欲动。牙狼族攻击了哥布林的村庄，哥布林完全就敌不过。男主答应帮助哥布林，准备在晚上迎战牙狼族，就连村长都尽了自己的一份力。虽然射不准，这牙狼族的首领上前和男主单挑，结果战歌起。难道这就是你分手的借口？男主吞噬了牙狼首领，来了一招恶龙咆哮。于是在这个弱肉强食的世界里，牙狼族臣服了，变成了男主的手下。就在男主的带领之下，哥布林和牙狼族由敌人变成了一起生活的朋友。之后男主准备给哥布林和牙狼们取名字，众所周知取名字是耗费魔力的，但是男主恰恰不知道。看把这村长给乐的，村长你可冷静一点啊。但这么多哥布林，男主也不知道取什么名字，于是取名方式就变成了哥布一、哥布二、哥布三这三种形式。哥布林完事之后来到了牙狼族，男主给牙狼族首领的儿子取名为蓝牙，随后男主就化了，因为魔术用的太多了。等男主再次醒来的时候，发现哥布林因为变成了驰名魔物，全部都给进化了。我要不说这个是村长，你能看出来吗？虽然男主是给蓝牙起了名字，但是狼族是一个整体，领头的又叫蓝牙，所以蓝牙一狼就可以在族内进行蓝牙共享，于是一个族群就都进化了，一人得道全家升天。在男主的领导之下，哥布林和牙狼族共同生存。但在这个大家庭里，衣和住变成了首要的问题。由于哥布林们不掌握建房和制衣的技术，男主决定带着人手去矮人族找锻造高手。这天黄昏，男主问蓝牙，我杀了你爸爸，你不会恨我吗？蓝牙表示区区杀父之仇而已。蓝牙表示其实有点在意，但男主不仅没有赶尽杀绝，还给他们取了名字，所以这区区杀父之仇根本就不放在心上。到了矮人国，男主怕引起注目，于是就只带哥布塔进城。忽然后面出现了两个人要抓男主拜钱，男主直接化身牙狼把这两个社会人给吼跑了，顺便还把城内的人给吼失禁了。于是男主因为引起恐慌被抓了起来，但正好看守长遇到了麻烦，他的兄弟们在矿山里遇到了盔甲龙，受伤严重又没有恢复药。男主一看，呵，这不机会来了，那么直接给了一桶恢复药之后救回了看守长的兄弟们。看守长是非常的感谢，带男主去找技术最好的锻造师凯金。凯金正在铸剑，他不是不能帮男主，但他现在被愚蠢的大臣算计，让他在一周之内打造出20把剑。已经5天过去了，凯金才打出了1把，而且魔矿石也已经用完了。但魔矿石这种东西男主那不多的是吗？当初闲的没事吃了那么多，于是男主利用自己的复制功能帮凯金做出了20把剑。为了感谢男主，凯金还带他去了精灵殿。男主这都
老绅士了，肯定是得好好享受这美妙的夜晚了。在精灵殿内，一个精灵给男主卜了一卦，算出了他的命中注定之人。总之，由于男主的帮助，凯金十分感动。最后，凯金决定带着三兄弟一起去追随男主。那你们回去的人数是不是不太对呀？你来的时候带的哥布塔小老弟呢？男主回来之后，就让凯金及其三兄弟教哥布林们制造武器和房子的技术。但就在男主出差的这几天，周围的哥布林村落也都慕名而来寻求庇护，男主呢只能全部接收。而我们之前担心的小老弟也回来了，他是被落在监狱里时拼命喊救命，然后就获得了召唤牙狼的技能。我说怎么就他外形没变呢？原来都是用来点天赋值了。这时画面来到了另一边，之前男主走出暴风龙洞穴看到的那三人组又被上边委派了新任务。既然暴风龙都消失了，那就得去周边的森林看看情况，看看有没有异常。看来他们应该是某个国家的调查队。他们三个出发的时候遇到了一个也要去森林的女人，她说她叫静。四个人一起朝着基欧拉大森林出发，却不料遇到了巨型蚂蚁。没想到这静呢还是个战斗法师，一阵神烧就把大蚂蚁给拿下了。但突然又窜出了一只，静不敌，还好男主出现降下一道天雷救了静。但男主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，呵，这他妈的不就是我命中注定之人吗？难道我的春天来了？而经过之后的交谈，男主发现他和静都是现代人，只不过男主是转生的，而静则是被召唤的。很久很久以前，静的城市遭遇空袭，静在和妈妈逃跑的时候突然就被召唤到了这边。男主把自己的记忆传递展现给静，让静看到了他的学习硬盘，让静看到了战争结束之后和平的城市和科技。而男主的愿望就是在这个世界也建造一个能让大家和平生活的城市。之后画面来到了静的回忆，他是被一个魔王召唤而来，因为空袭他获得了火焰适应性，炎之精灵伊芙利特进入了静的身体，从此静就生活在了魔王的城堡。但魔王总是控制他杀人，甚至直接双杀了自己的朋友及其宠物。而现在的他好像压制不住体内的炎之精灵，就在静和调查三人组准备离开哥布林村的时候，静体内的精灵又压制不住了。这种情景肯定是没人敢上，只能男主往前顶了。在对抗炎之精灵的时候，男主差点变成烤屎，幸亏男主啥都免疫，而且男主是站在食物链顶端的屎，直接把它吞了就好了，根本就用不着什么花里胡哨的招式。于是画面一黑，炎之精灵就没了，魏炎和魏龙就这样在男主的胃里面碰面了。空巢老龙也终于迎来了自己的牌友。炎之精灵消失之后，静的身体也撑不了多久了。静和男主讲述了自己的过去，他在杀了朋友之后一直在做魔王的亲信，后来发生战斗，魔王跑路留下静殿后，勇者来到了魔王的城堡带走了他，让他拥有了感情。静的面具就是勇者给他的，是为了压制体内的炎之精灵。勇者带他旅行，教他魔法，再后来勇者离开了，静决定变强，帮助更多痛苦的人。就这样他在工会度过了几十年，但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他也不再年轻，越来越压制不住体内的炎之精灵，于是便离开了工会，做了学校的老师，专门来教导异世界来的孩子。后来静已经无法压制炎之精灵的意识了，于是他最后想做的事情就是去旅行，顺便找到那个召唤他的人。静现在已经支撑不了多久了，他希望男主能够吃掉他，让他在男主的体内安眠。而静一直在寻找的召唤之人是最强的魔王之一莱昂，静也不知道要找他做什么，可能只是想让他了解自己的想法。男主发誓一定会完成静的遗愿，就这样静在男主的体内永久的安眠了。看到这儿有点想给编剧寄刀片，本以为女主出现了，结果没两集就被吃抹干净了，就是字面性的吃抹干净。调查三人组来看望静的时候，发现屋子里有一裸男，原来是男主变成人形了，但这模样怎么看都和静长得差不多呀。所以现在是男主兼任女主以史为镜了是吗？男主也跟大家解释了静去世的消息，现已经住进了自己这个移动坟头的胃里了。知道结果的三人组离开了，而和静的旅行是他们一生最宝贵的财富，男主还送给了他们凯金兄弟做的上品装备。此时静的故事就告一段落了，而男主的目标除了建立城市之外，还多了一个找到召唤静的人。由于时间的关系，第一阶段的故事就只能先讲到这里了。这番剧呢一共24集，一期肯定是讲不完的了。而且这次呢我把里面的剧情说的是比较细，我看到静出来的时候还是满心欢喜的，我还想呢虽说是个史莱姆，但咋的也是个男主啊，肯定是得泡妞啊，静不就是一号正宫了吗？结果真的是我想多了，还没出现几集直接就挂了，还被男主给吃抹干净了。所以男主的下一春什么时候才能出现啊？毕竟他都单了37年了，作者宁可心疼心疼他吧。下一个事件呢是一场战争，同时呢也会有新的女性人物出现哦，而且身材超好又容乃大的男主的秘书。如果大家想看的话就多多评论给我吧，我会尽快安排下一期的，那看过的小伙伴们也是可以重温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和大家说再见了，喜欢的小伙伴们可以点亮小铃铛，爱你们哟，拜拜。